真的很好吃哎。我觉得它什么层次都有，有软软的，然后脆脆的。Hello， 欢迎收看 Peace and Yummy， 我是林秋玲，我是曼曼，好久不见呢，秋。真的。那我们今天要做什么料理呢？今天我们要做叶黄素还有玉米黄素满满的素虾松。素虾松，那我们怎么不喝红萝卜汁就好了啊？其实啊，深绿色的蔬果啊，它的叶黄素其实它的含量会更多，像是地瓜叶啊、菠菜啊、莴苣啊，它的叶黄素其实含量是比较多的。那玉米黄素那个又是什么？叶黄素和玉米黄素它共同构成了这个黄斑部的色素，所以呢，它可以给眼睛足够的一个营养，然后可以降低病变。那很适合我们现在这种3C重度使用者，像我们就是上班的时候要看电脑啊，然后休息的时候或者是下班的时候就是滑手机看剧啊，就是一直在用3C 的东西。没错，我们现在几乎真的眼睛张开的时候，除了上班我们也要用电脑，对啊，然后像我下班还要再剪片等等的，真的是很需要，对眼睛很伤。对啊，很需要补充叶黄素。在我们开始料理之前呢，在影片的下方有一个超级感谢功能，大家可以用小额来支持我们拍摄更多优质的素食料理影片哦。那就让我们赶紧来料理吧， Go！ Go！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就是先把今天准备的食材都切成小丁状。好，香菇我们也把它切成小丁。那我们可以先这样平刀啊，因为这个香菇比较大，我们先平刀把它对半。胡萝卜一样切小丁，毛豆呢，它是一个富含高蛋白的食物，而且它膳食纤维也非常的多。那我们建议呢，就是一天摄取大概是200到500克之间。那我们今天的食谱是准备180克。那我们等到水滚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加1小匙的盐。其实可以煮5到8分钟，就是看你喜欢的软硬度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还要再拿去炒，所以我建议是煮5分钟就可以了。在煮毛豆的时候啊，它里面会开始有一些白色的泡泡，这些白色的泡泡就是会让我们肠胃胀气的，这叫做棉子糖，所以这个白色的泡沫我们要尽量把它捞起来。观众朋友，如果你是买就是直接是这样一颗一颗的整包在市场买的话呢，你带回去你要先用清水大概洗个2-3遍，然后有一些浮起来的，就像洗黄豆一样，有一些浮起来的豆子还有渣渣，我们就先把它捞掉，那些豆子就不要了。好，那已经煮大概5分钟了，我们现在可以把这个毛豆来过滤。其他的配料呢，我们就是把它炒熟。那我们锅中先加一点油，
为这道菜呢，这些蔬果它其实都有自己的甜分了，所以我们就不再另外加糖，所有的调味料就只有酱油。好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出锅咯。来到试吃时间，哇，看起来好健康呢，真的看起来五颜六色，很缤纷呢。为什么你最近这么在乎那个把揪的问题？对啊，眼睛的问题，为什么呢？从今年初啊，我就开始看东西有点看不清楚，不是看近的哦，看远的，就是累，老花要拿远一点才看得到。那你有初老的问题耶，真的。而且我平常都没有在吃保养品的，我从今年初开始啊，我就竟然在吃叶黄素。哎，叶黄素。对啊，而且我吃的叶黄素就是有包含了我去美式卖场啊，有吃一般比较平价的，可能七八百块，然后我还有吃朋友介绍一盒要1800以上的，然后他们都是素胶囊，可是味道呢吃起来都有一点我不是这么的喜欢。那叶黄素是不是要吃一段时间才会有感觉啊？我大概都各吃了2个多月，然后可是真的还蛮没有 feel 的。然后后来朋友推荐我就吃了这一款台湾厂商，它叫 NAH 明奇先进健康，它出的是活复方叶黄素粉，而且呢它的粉吃起来甜甜的，然后不会有一个怪味，请你吃一条。哇，真的假的？那我马上来试试看。等一下我们先吃这个好了，因为它这个是饭后吃哦。那我们现在吃时间，秋为我们精心准备的料理，对，满满的叶黄素的料理。那个玉米脆片都是代替油条，它会脆脆的。然后可是因为刚才它已经有点软掉，再加一点，它其实吃起来都是这些蔬菜的甘甜。好健康哦。而且你知道吗，我们今天这个食谱是请营养师帮我们规划的，你知道这一盘加这些青菜它只有6毫克的叶黄素。然后这边只有六毫克。那我吃完这么多我还只补充了一点点的叶黄素而已。对啊，确实是。那真的就是要靠我们这个来帮我们补充一下，对不对？像是菠菜也有很多叶黄素，其实你就是每天吃一盘炒菠菜也是可以补足你的叶黄素。哇，好像包菜大哥让我们吃得很不优雅。因为妈妈说的那个嘴巴有破洞。但确实还蛮好吃，很清爽，很适合那种就是边看电视边追剧的时候吃。而且吃起来我觉得它什么层次都有，有软软的，然后脆脆的。感觉可以抱一个碗，然后在电视前面那样，类似爆米花的一个概念。其实有时候在吃这些保健品都会觉得很怕它就是会药味很重吗？对。那你试试看这一款，我觉得我有真心推荐，算好吃。它有一个很像橙味的橙，这种柳橙的橙，它就是做的，我觉得是一般小朋友也敢吃的味道，不会太酸，然后也不会太甜。对我来说，它最棒的部分是它是粉末的，所以你吃起来不会觉得好像我在吃药，而且就是这种携带很方便，就是只要可能出门前放个几条就好了。像我自己吃的话，我是吃了大概2个礼拜，我就觉得还蛮有感的，就是我看东西没有这么的浑浊。2周，真的2周哎，因为之前我都吃。2款真的是各快2个月。对啊，都没什么感觉。而且这一款呢，我觉得它比较有感，是因为它有加了一个德国专利的莓果精华，所以它就有一个天然的花青素。对啊，所以真的不到2个礼拜，我真的觉得还蛮有感的。现在我都会在中午吃饱饭的时候吃一条，就因为甜甜的嘛，就很像甜点。如果因为太好吃，我多吃个4-5条，会不会有什么？4-5条，所以可能就是早上吃就吃一条啊，然后点心吃完就吃一条啊。那可能你会变小小兵，你就变皮肤黄黄的。真的吗？对啊，因为就叶黄素还有玉米黄素吸收太多，就是你的皮肤就会变黄。但是如果你就是再过2-3天不吃，你的皮肤就会再白回来了。之前好像听说，如果红萝卜吃太多也会。皮肤会黄哦，那可能是这样子的道理。它其实蛮多种食材混在一起啊，就搞缸了没？其实就是切，对啊，一直切。相信妈妈们应该都很会切菜，真的很好吃。
这招料理。好啊，观众朋友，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，可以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下一次影片见，拜拜。